好，我们开始上课。今天讲中医基本思维原理的第四讲，动态观。动态观就是对运动的认识。前面一个观点讲的是对物质的认识。对物质的认识呢，主要是对物质和精神的认识。东西方的区别在于，东方古代的哲学精气神学说里强调，精神是物质存在运动的高级形式，所以他把物质和精神呢不是决然分割的。而我们现在中医学基础当中所讲的物质观是西方的唯物主义，他把物质作为第一性，精神是第二性的，物质决定精神，精神对物质仅仅有反作用，没有直接作用。这个和中医传统中医的认识上是不一样的，所以和中国的传统的气功、特异功能这些研究也是相抵触的。实际上气功学是中医学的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国内历史很久，可以说中国从古代原始时代部落活动为主的这种时代，文字还没有的时代，已经发现了气功现象，这个比中医学用的时间早。但由于哲学上的这个差别所以直到现在来说，我们国家从主体上是排斥气功、排斥特异功能研究的，这在国外都认为是个笑话这个像以色列啊，这些国家的气功大师在国际上表演得很精彩的。我们需要的是用现代科学的揭开这种气功的物质基础的根源，而不是说由于自己认识上的一个局限去排斥它，这对中医的发展是有影响的。我前面在谈到这个80年代那段历史的时候，也可见那段时间对气功、特异功能研究后来产生了跟哲学上的矛盾以后，那个在全国范围内没有讲禁止，但实际上是很不提倡、排斥了排斥出中医学术之外的。这可以说本来很好的一个中医的春天，就进入了完全用实验研究取代中医研究了这个动态观呢，是研究动和静动静的关系。虽然东西方都现在认为世界一切都是运动的这并不等于说对运动的认识就完全一致，差别非常大所以动态观的它核心在于研究动静的关系。这个运动呢是客观世界的根本属性，大千世界无奇不有，客观世界有各种各样的属性，性质很不一样的。但是所有的物质世界唯一的根本属性就是运动，
啊，根本属性是运动。所以古人说一切皆变，一切皆流，一切皆动。这个朱丹溪也讲啊，天地生物，故恒互动；人之有生，故恒互动。天地之间万物的产生，都在运动中产生。人的产生也是由运动所产生的，啊。这老子《道德经》里所讲的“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万物负阴而抱阳，充气为和”，这也讲的天地万物，包括人在内。一个产生的一个跟运动的关系，啊，道就指的运动规律和物质本源，道产生阴，产生气、太极，一生二，这运动内涵动静两种最基本的因素，这两种因素相互作用，产生的啊。阴阳的动态中的平衡产生三，阴阳动态中的平衡是万物产生的，包括人产生而正常发展的必要条件。作为运动来说，具体形式可以多样性的，譬如我们《黄帝内经》里所谈到的运动，有有形无形运动啊，气和聚合，这无形之气成为有形之物，气散则分支啊，气散就成为有形，又变为无形啊，有形无形也是一种运动。升降出入，无气不有，升降出入是大自然界一切事物最基本的运动态势，运动态势。另外五运态势啊，所有的运动都可以分解为五种最基本的运动态势。这我们上次谈到五行学说时曾经谈到过，五行学说不光是五种基本的属性，而且是五种最基本的运动态势。它是把物质属性和它运动态势统一起来看的。至于阴阳运动，我们刚才谈到了，也是万物最基本的运动态势。精气神运动是物质运动当中也普遍存在的啊一种运动态势，也就是运动态势有多种多样性。但研究运动呢，东方哲学把恒动和静音啊，认为这两个相互作用啊，是运动的基本状态。恒动，一切皆变，一切皆流，一切皆动，运动是永远的。静音啊，这个指顺应规律，静是指的规律。阴呢，是指的顺，顺应规律，啊，也就是说，正常的运动要符合一定的规律性，要保持运动正常规律，啊，这是维持事物正常的必要条件。所以恒动和静音，这是在东方哲学里边对运动看法的两个基本概念。所以都说道家思想有静音之道，但过去呢，由于西方都不了解，就认为在运动问题上东方侧重于静，西方侧重于动啊。实际上中国古代虽然强调静啊，强调静音，你看那个道教的庙里头，啊，青城山，啊，还譬如像新都的一个老君庙，一进庙门都静音之道，啊，静音之道，
他虽然在强调静，实际上强调的正常的动，强调正常的动，因为它静是相对的，动是绝对的，啊，所以跟西方的强调动啊不一样。西方明表面上强调动，实际上它是在啊静的基础上的动。西方是静中有动，东方是动中有静，这两个概念对动态观的区别来说太大了。那西方为什么说是静中有动呢？因为从这西方的自然科学开始，伊高基米的几何学走向分析时代以后，包括牛顿力学这些，推动了对运动研究的一个发展。牛顿三大定律被认为是运动方面权威的三大定律，在后面的很多的自然科学发展都基于这个基础上发展的。但是它有一个最大的薄弱环节，就是把地球作为参照物。三大定律爱因斯坦就发现了啊，到走出地球之外啊就不适应，就那公式就不适用了。那地球作为参照物啊，研究运动的速度啊，研究力学，那这是静中有动，静基础上的动。东方是把运动首先看作是个绝对的，无时无刻不在动啊，而他所谓的静是主要指的要把握运动中的规律性，要静音。他强调的静是运动中的规律性，也就不要干扰啊运动的规律性。这是东西方对动静关系方面的一个很大差别。恒动和静音的关系呢，动是绝对的，静是相对的。运动变化中欲有自身的规律性，有自身的规律性。中医学正是移植了往黄老学派倡导的静临之道，就是强调保持正常的运动状态，强调静，实质是保持理想的动啊，理想的动。过去人家老是中医啊，中医学持脉之道，虚静为宝，摸脉的时候要虚静，强调静啊，气功的时候要入静，一手丹田啊，哎，不是强调静吗？可是别忘了，持脉之道虚静为宝啊，它为了在这种相对静态状况下排除杂念啊，排除外界干扰，可以体察啊病人正常的气血流动啊，而医生在体察情况下，自己从呼吸啊调整自己呼吸啊，以及感应感受啊，都是在正常的动，排除外界干扰啊，所以这种静是为了更好的动，更正常的动啊。做气功意念一手的越好，大周天小周天，小周天气血的流行运动越正常啊。会做气功的人都有这个体会，意念如果一分散了啊，周天运行马上就停止了，减缓了。如果意念一坚守了啊，坚守的越巩固，运行起来越流畅啊，越流畅。它这个静是为了更好的动。但西医学呢也强调运动，但实质上是静中之动。所以西方哲学对运动的研究是静中有动。
这和分析时代的基础学科建立在以地球做参照物的前提上有关。哎，因为现在时代进入分析时代，快要达到分析时代的顶峰啊，所以他们是以地球作为参照物。随着人类啊，爱因斯坦相对论这些就走出地球啊，但是才是开始啊。从整个思维特点，西方科学的仍然是以地球作为参照物的啊。那作为西医学呢，那是用啊建立在镜中之动最突出的学科啊，所以它是以静止的观点啊、局部的观点为主的。这是中医学、西医学在动态观啊、动和静关系上的一个很大差别。动中有静啊，动中求静，与静中有动，静中求动，是动西方中东西方哲学的分水岭。也可以说它是这两个医学呢所不同关键的方面啊，关键的方面。现在研究中西结合，研究中医，研究西医，在这些哲学问题上还没有很好的设计啊，没有很好的设计，这才是根本的问题啊。不把这问题弄清楚，我们中医学老是被误解啊，老是在理论上呢抬不起头的啊。而未来的科学发展对动和静的认识绝不会停留在目前分析时代这个状况啊。我们从东西方哲学的高度看辩证和辩病的区别啊，看辩证，中医辩证、西医辩病啊，他们这个差别。辩证呢本质上是强调动啊，中医的辩证本质上强调动，强调运动变化是绝对的，运动有一定的规律性和阶段性，就中医的辩证啊，强调疾病它运动变化是绝对的啊，这个运动变化它有一定的规律性和阶段性，强调对疾病运动中一定时间范围内一定病变阶段上其病变的本质病机的把握啊，对病机的把握，强调多因素复杂联系啊，多因素复杂联系复杂作用总正和的变化规律，这中医辩证的一个实质啊。那这个相对来说，西医呢本质在于强调静，强调疾病过程中一组病理过程的共性贯穿始终，一组病理过程实际上病的性质啊，病性了贯穿始终，以作参照，从而把握疾病各阶段矛盾的共性，把握各阶段矛盾的共性。这中西辩证辩病的从哲学角度上啊，动静角度上的一个区别。我们从思维角度看辩病辩证的特点，辩证呢正的动态性强，强调多因素的复杂联系，因此呢准确把握比较困难。辩证啊动态性比较强，强调多因素的复杂联系，因此准确把握比较困难。理论水平、实践经验的综合运用水平要求较高啊，临床表现出辩证结论比较粗糙、比较笼统，而实际处理技巧比较复杂的特点。
这就是很多老中医有时开出来的方子啊，年轻人一看觉得莫名其妙，可是它会有效啊。因为中医它的理论性比较强，而且呢实践经验，实践经验的积累使它产生比较强的悟性。东方西方很大的一个思维方式的区别在于，东方很强调悟性，西方是直接观察分析的啊，直接观察分析。东方的建筑中国推导呢，它有很强的悟性，悟性要长期临床实践当中把比较啊高的水平的理论呢成为自己一种体会，不是说像西医那样需要一毕业出来按照公式啊，按照课本讲就可以直接运用，中医不是这样的。现在的教育完全违反了东方教育方面东方科技的教育上应该有的一个完全模仿西医的教育方式。你这个诊断学一学期学完了我们过去二年级读诊断学一年都得开诊断大量时间在临床上，我上午上两节诊断课，下午两节跟老师到附属医院，因为那个时候学识比较充沛。六年现在几乎有三分之一的课都不用上，大量的外语课那时候没有这个院以上的可以选修，只能修俄语同学们也都没一个人修的政治课呢每礼拜只有一个下午政治学习而没有政治课，没有考试当时这个当时那个体育课也是就一二年级一个礼拜一次，一次两节课这个像其他的杂七杂八这些现在的开的这个跟医有些根本不沾边的课，过去通通没有的所以呢在实质上西医是三分之一，中医三分之二三级开了五老尚书以后严格按照那个来进行的，所以在教学建议三个月之前基本方剂诊断这些都是结合临床上的所以他的慢慢的训练悟性，悟性是需要长期训练，不是你都背下来这些，背下来是第一步。现在很多同学到毕业了，本科要毕业了中医的东西还没有背到进去，经典著作现在基本上是像关了一样很少上的时间很少也不要求学生背。当时一门课像《黄帝内经》原文要讲一年，《黄帝内经》概论相当于现在的中医要讲一学期，一年半里头都涉及到这门课。那一学期要求学生总量背10000字你这学期比如说正好上方剂课，就分配给方剂课多少字，他要求背歌诀唐德歌九味图，同时还有这些就有名的方子要背一些段要背诊断学诊断，那要把湿疹心法要诀一中经鉴的
那个卦出来要背啊，脉诀啊这些都有一万字。同学们早上起来一般吃早饭前都在朗朗上口的背，而不是叫你默默的背，要念出声来，大声的念出声来背，不要急着背都背诵背不住的，要念到顺口以后自然就出来了啊。像《黄帝内经》重要的段落、重要篇章是成篇背的，而上课前十五分钟，当时那个老师就抽同学起来背，从第一位开始背啊。往往一开始，现在皇帝生而神明若能言，就开始背起，背了一段了，突然停，叫下一个站起来接着背。下一个有时候要他从头背容易，中间接着背他想不起来，还在那默默的在推啊，又找第三个又站起来，这样往往一刻钟的时候。两三排同学全都站起来所以大家背的就很厉害所以这样实际上就打下基本功。到现在年纪大了，临床搞多的就觉得那时候背的很多东西给后面自己训练悟性创造了很好的条件所以经典著作我们现在才理解，过去吴老尚书、吴老那批老先生都强调经典著作可惜现在的中医的行政领导、教育界领导都不大懂中医规律的所以都把西方那些学习方法这些观念这些完全来强加于中医所以像辩证它动态性强，受各种因素影响，需要的临床经验很丰富虽然结论比较粗糙笼统，但实际处理技巧比较复杂实际处理技巧就包括了从对病因病机必须对生理病理的了解对脏象病机这方面的理解对治法方药方面理解，对诊查方法的理解，这综合的因素呢决定了处理技巧比较复杂。目前的一个辩证的缺点呢，对疾病基本矛盾的把握不足对疾病对病的把握不足，他对症处理经验比较丰富，因为和他的辩证论治的模型有关，不是辨病论治。相对来说西医呢，他辨病对疾病基本矛盾的把握比较成熟，尤其对基本矛盾的质和量的把握比较精确对病的基本矛盾的把握比较成熟，尤其对基本矛盾的质和量的把握比较精确。由于精确性的把握必须以排除复杂联系为前提，精确性的把握必须排除复杂联系为前提，因此诊查手段比较丰富但主要矛盾就病理结论确定如果主要矛盾抓到了，病理结论确定了，治疗措施就比较简单统一。西医方面就有这样的一个特点，西医的专家在辨病的一种他的生理病的基本理论的讲解把握上在诊查手段的运用上是比较纯熟的，
但是当然确定了啊，处理方法不同等级之医生之间的差别呢不是太大，当然啊高年资的经验丰富一点，但这个不是主要的，处理的原则这些基本都一样啊。有的讲的头头是道，最后怎么处理呢？目前没有办法啊，没办法，都没办法。哎，中医它就不是这样，讲的道理结论这个虽然比较粗糙笼统，但处理的方法呢啊那个差别比较大啊，不同城市医生的差别是比较大的。从动静对立统一看精确性和复杂性的辩证关系啊，精确性是需要的，但是复杂性啊更是重要的啊。我们不能广义强调精确而排除复杂联系为前提，光这样是不对的。事物复杂性联系是绝对的，精确性的把握是相对的。因为事物都处于复杂联系当中啊，动态性是绝对的，无时无刻不在动，不在运动变化啊，所以这个复杂联系是必须照顾到的。精确性把握啊，用仪器设备这些啊，精确性把握是提高了，但是任何仪器设备把握的精确性都是相对的，排除复杂联系以后的精确性这往往是不精确的啊，不精确的。如何处理啊，如何正确处理复杂联系和精确性的啊，复杂性和精确性的辩证关系，是中西结合中十分重要的命题之一，可以说是中西结合当中根本性的问题，就处理这两个辩证关系。哎，要过渡到非常重视复杂联系的把握才行啊。中医学把事物运动中的质量、态势、联系看作是不可分割的综合体来研究的，不可分割的综合体来研究的啊，在长期实践中验证、矫正、完善。验证矫正完善，我们从前面的对物质认识和现在讲到对动态认识啊，你基本了解了中医把物质的质啊，对物质的量、物质的运动态势啊、物质和外在环境联系看作不可分割的综合体来研究的啊，而西医学是都个别孤立研究的。这种研究中医学在长期实践中验证、校正、完善的啊。我们比如说中医学对量的认识和把握，一说到量，我们中西在一块儿讨论的时候，西医往往就说哎，中医好像寒热虚实这些对质还有一些标准，对量就比较模糊，说不清楚啊。这实际上中医的量它都是相对的啊，但是内在包含有对这个它受东方哲学影响，对量有它特殊的规律性，这是现代西方医学所不存在的。这三条呢是我给它归纳的中医对量的一个三个原理。
第一个动量源，中医认为量是动态的啊。当然这个每个人有自己动态量的规律啊，人群共性当中当然也有它共性的规律啊，但它量都是相对的，不是绝对的啊。你比如说现代医学发热，它有摄氏多少度啊，有36.6度以上，有的37度以上，那就有病了啊，很准确。中医把发热啊是它分为很多个量值啊，一定的阈值阶段，对发热的描述啊，微热、发热、大热、热值啊，有这些描述，而不是说具体度数啊。中医对出汗，西医可以体液丧失啊，影响水和电解质平衡，用诊查手段得出一个数字来结论它这个啊超过啊这个数字，那就是病态。中医不是，出汗就是微汗、汗出、大汗、大汗淋漓啊，它不作为整个汗出状病理状态分为几个阶段啊，是动态的，动态描述啊。经过由于在实践当中长期体察领悟，这些动量的阈值啊，医生自己把握习惯了啊，所以这是第一条，中医对量不是动态的，而是一个啊动量的一个原理。第二条呢，量值辩证，量值辩证跟西医不同，中医的量值辩证是指的量值符合辩证法则当中，等量可以不等值，不等量可以等值，受复杂联系影响，等量不等值，不等量可以等值，跟西医的不一样，西医的量值对应量值是刻板的对应统一的啊，哎，它测出的一定的量，那结论是一样的啊。中医不一定，中医比如说这个病人啊，他对量要受复杂因素影响，病人出汗，对中医来说不在于他出了多少，当然在大汗淋漓情况下，那有气随液脱这种可能，这是要注意的。但一般情况出汗呢，中医首先要注意啊，他在什么运动态势下出的汗，晚上出的汗，白天出的汗，睡着了出的汗，醒了出的汗，因为治汗导汗在它诊断意义上是不同的啊。它等量可以不等值，都出那么多汗，结论是不一样的啊。有的不等量可以等值，你比如诊查脉象都是弦脉，但综合他身体的情况啊，
有的血脉反应肝气不舒，有的血脉反应有痰饮或者水湿，啊，它不等量，啊，这个啊等量了不等值了，不等量可以等值呢？你血脉可以主痰饮，滑脉可以主痰饮，濡脉也可以治水湿。对于痰饮水湿多种脉象可以不等量，可以等值，都有诊断意义，相似的诊断意义啊。这在我们中医学当中量值的辩证啊，等量不等值，不等量等值是经常使用的。第三个量势综合，量势综合，我们中医啊看血虚啊，那要看它跟它动态结合起来，运动态势结合起来。如果平时状况下啊血虚阴血不足，食指带脉细啊，血阴心悸等等啊，但同样是血虚阴血不足，阴血大量不足造成阳气外浮啊，那这种呢它可以啊阳气外浮以后导致发热啊，血虚发热症，那你这个是本质上还是有血虚啊啊，所以要和一定的运动态势相结合才有意义。而中医西医学一测血色素啊降低了啊，那都是贫血啊。如果血色素基本正常，就是出现贫血的症状，那西医都说那你不贫血啊。所以在动态观当中对中医量的问题呢啊，我觉得起码有这三个思维方法是中医的临床上离不开的，也是经过西医学如果啊正确吸取这方面特点，对西医学来解决一些目前还不好说明的问题，不能解释的问题，可能会有启发啊。这个西医学从精确性出发，为排除复杂联系，把运动中事物的质量态势孤立分隔的研究，虽体现了精确性的要求，但产生了禁止局部的形而上学的局限。这个问题啊在西医学的临床已经表现很多了，有大量的病人一检查这些指标有点问题啊，病人感觉没什么不舒服啊，弄得精神压力很大，最后没有病也病了。而同样一些病人呢，本身病人痛苦不可名状，时间很久，到处检查，医生检查都是阴性，一无所得，临床有啊，哎，那这样啊，它产生了完全静止的局部的啊，这种形而上学特点。动态原理我们就讨论到这里，下面我们休息10分钟，接着讨论藏象学说中的运用。